个人在苏州吃正宗重庆老火锅，该有多快乐！秘制的冰豆花，沁人心脾。芋泥贼厚，是压的可实。脆皮五花，一口下去脂肪感爆炸。没想到苏州的这个火锅吃的这么爽。来苏州了 ！Hello， 这里是辣辣又，我又回苏州了。今天在住的附近找了一家新开的重庆老火锅，吃脆皮五花，一整只的炸牛蛙。这个车车其实不多见了，我小的时候还坐来着，有种回家吃饭的感觉呢。您好，我一位。好嘞。重油九宫格，重庆本土的无辣壳牛肉，鱼皮包虾滑，脆皮五花两根，现炸牛蛙，来两只，一只先吃，一只涮火锅。小磨虾滑，海鸭蛋虾球，腊肉汤圆，冰豆花荔枝味的，奶糊糊玉米桶，冰冰球，主菜还都是一块钱，卤味系列，咖牛肉吧。小哥，咱点好了。确定啊？嗯，确定。趁这个间隙，打个油底。蒜泥来多底儿，蚝油，很喜欢麻酱。芝麻、生香、轴花生、香菜、小米、姜。今天发现了东谷酱油，广东那边的牌子，特别好吃，带回甜感的，加一点糖。注入灵魂香油，准备就绪。你们就说这果啥不好吃，好惬意啊！今天是苏州的阴天，特别的凉爽。寒鸭带蛋黄，无辣壳牛肉，荔枝豆花。抹茶豆花一端上来，整个苏式的感觉就出来了。老板刚刚跟我说，团才1.9一碗，很划算。软乎乎的，有点酒酿的味道。家人们，这碗牛肉可馋人，有点迫不及待。卤香麻辣口的牛肉，居然是这种连皮带筋的，我太饿了，云雾缭绕的，你们闻到火锅味没有？今天煮起脆皮五花。那老板刚刚可能是看我在拍，他就说，哎，你要不要一整根啊？日常来的话，他是切一半的。肥肉部分莹润饱满，一口下去脂肪感爆炸，麻酱蒜泥一点，特别香。七宝粉酥皮已经完全被麻辣汤浸泡的有一点水汽。看看这个口蘑虾滑，我们现炸的蛋黄。谢谢。如果你喜欢吃把子肉，这种就没问题。你觉得把子肉很油腻，它对于你来说就稍显有点油了。哇，好辣！吃点甜的，嘿嘿。超级的奶香，芋泥贼厚实，压的可实。奶冻球，那芋泥有这么厚，下面就是奶冰了，做出了甜品店的水准。优秀送给你。嘿，你们先吃。我的妈呀！清脆的面包外衣，裹入非常细嫩有水分的蛙腿肉，配的肉就是柔软成一吃像化成一汤水一样，还真的有带给我惊喜感。如果你像我一样喜欢吃牛蛙，会喜欢它的。荔枝的冰豆花，为它的贴心点赞，去了糊的，有豆奶的甜香，蘑菇灌虾滑，好吃的。雨下排不小，还好我包里带伞了。虾滑的存在感没有那么强烈，一整个下去就是爆汁弹嫩的蘑菇本体。这道饺子完美转在我喜欢的点上。再来浅尝这只泡火锅早的蛙，味道要更重一点。爱牛蛙的，请你们点两只，一只煮火锅，一只原味吃。锅底辣劲还是足量的。煮火锅也很绝，锅底的麻辣精髓全部吸入面衣里。大
腿部分积极丰满鲜嫩。海鸭蛋虾滑，听说里面包海鸭蛋黄了。鱼皮包虾滑，牛肉大肉汤圆，咬破虾滑的外壳，内里包括出甜香的咸蛋黄油，细细刷刷的做成了像关东煮似的。外表看着普通，一口有点惊喜感，感觉不像是超市买的半成的。把汤圆给它捞出来，煮着煮着会膨胀的，点的都不谦虚。鱼皮虾滑，一朵花挺好看的，再来一朵。鱼皮吃起来有一点像加薄版本的鱼豆腐，那里的虾仁极度的弹。胡辣科牛肉，重庆火锅之灵魂。那么大一个，刚刚点的都是我爱吃的，会比较多一点。但是我看不出来你小小的一个。牛肉我不要煮久了，盐度有点饱和，以为会很辣，其实不辣，很香。哈牛肉，那种卤香牛肉的香醇，品尝一下腊肉汤圆，还有花生，烟熏风味特别足。好嘞，谢谢。水晶球 ，QQ 脆脆，像是荔枝味的果冻。没想到苏州的这个火锅吃的这么爽。那今天下午的火锅就吃到这里，那我们一会儿